我是公关列车长的110年1月5号，瑞芳站中央站11:47。你要出门了？没有没有，我要去火锅。啊，这里七次。江北，江台中线刚好受理了第三天请求，还没有排时间。你喜欢搭这种车吗？这种老车哎、欸，我不喜欢，还有一个比它更老、更好的，这个是太胖了，那胖胖车也。好，谢谢哥哥，牛郎哥，开启车门。